你还知道你是谁吗？你是谁呀？你是大嘴呀？啊？这个大嘴刚刚去洗了个澡，又跑到我的街上来，把那个水甩来我这里，很喜欢来我街上来撩羽毛的，它现在跑去那边了。我这里就是一颗葡萄，以后呢它就可以布满整个楼面了，你看，到处都是。
这些葡萄现在有一点落果，但是它也是属于正常的，它属于正常的生理落果。每隔几天呢，我都要上来打扫一下。我不过去，你过来嘛，你过来啊！我没有空过去啊。这个小淘气，他叫我来，意思是叫我过去跟他玩。我哪里有他那么有空啊？来，我没有你那么有空。哦，他发出那个声音。之前呢，搭这个葡萄棚呢，主要是想利用这个空间。自从搭了这个葡萄棚之后呢，下面厨房呢也没那么热了，也很凉快了。然后呢，家里面有朋友来，有亲戚朋友来，他们都喜欢来到这个葡萄棚上面来看一下这个葡萄啊，或者夏天的时候他们也喜欢来上面来乘凉，很凉快的。来，你不要小心点嘛，人家掉你下去，那里很滑的，这里很滑的，滑不滑呀？啊？你这只傻鸟，你玩了一天才回来，你玩傻了吗？你还知道自己是谁吗？啊？你别跑到我背上，你是谁？啊？来，下来，下来呀！这家伙，我从前面也够不着他，从后面也够不着他。啊？他又飞到那里去了，你看。你还知道你是谁吗？你是谁呀？你是大嘴呀？啊？你是谁？你是大嘴，我是大嘴了嘛？你哇哦，你那么懒，直接说大嘴。你是不是蓝鸟？是蓝鸟吗？啊？是不是？是蓝鸟吗？是不是蓝鸟啊？是不是？你是谁？你是谁啊？你是谁？告诉我你是谁？你是谁？你告诉我你是谁？他一边飞到那边去了。你小心点啊，不要掉下去哦。那钢管这里好滑的哦，你注意点哦啊。你跑到哪里了？哟，你跑到这上面来了。哦，你们看这个大嘴，它跑到这个葡萄棚上面来了，还探一个头下来看我。你好。我们除了这个楼面上搭了一个这样的葡萄棚，下面呢我们也搭了一个葡萄棚。那个葡萄棚呢和上面这个葡萄棚是差不多一样宽的。我们做那个葡萄棚呢，主要是用来做那个天然的车库的。因为夏天的时候太阳比较大嘛，以后我们就搭好了那个葡萄棚，然后那个车呢就不要被暴晒了。我大黑。你好。你好，大黑。你们看，这个葡萄好长一串的。现在葡萄还小，我们等到葡萄大一点的时候就显得更多。到那个时候，在葡萄棚下面就可以看到密密麻麻的全是葡萄。我觉得呢，在家里面搭一个这样的葡萄棚还是挺好的。如果家里面有条件的朋友，也可以搭一个这样的葡萄棚。搭一个这样的葡萄棚呢，到夏天的时候是很凉快的，然后呢，到秋天的时候就有葡萄吃了。这种葡萄呢，到秋天的时候是很甜、很好吃了的，而且呢，这种葡萄还是可以酿酒的。大嘴，天快黑了，你不要去野了，知道吗？听到了吗？
我要去玩了啊，等一下回去了啊，听到了吗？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我要去野了，知道吗？等一下回笼了。